月28日利物浦日报。每日一站是利物浦新闻集锦。一，今天凌晨英超热刺客场3-0大胜曼联，与利物浦同样3连胜，仅以一个净胜球的劣势屈居利物浦之后排名积分榜第二。二，利物浦第四轮将客战莱斯特，时间是周六早场，北京时间19:30。三，三连胜后克洛普却安斯威，前三轮的表现一场不如一场。第一场打西汉姆非常不错，我们控制了局面。第二场对水晶宫结果也可以，但比赛中出了些问题。第三场对布莱顿，实际上下半场我们输了，没有创造力和压迫强度，什么都没有。我知道想要争冠很重要一点是在你状态没那么完美时也能赢球。对阵莱斯特城，我们想做一些改变。下图是可供克洛普选择的替补球员，整整一支队在等着他翻牌。四，沙奇里已主动请缨，能打前场的任何位置。五，埃利森，下次如果需要我还是会选择过人，不过我会小心点。六，威报，卡里乌斯离队后利物浦今夏将不会再放走米尼奥莱。七，英媒体回顾了利物浦在英超此前三次开局三连胜。一，1993-94赛季开局三连胜后第四轮输球并开始成绩大滑坡，赛季中索内斯下课埃恩斯接替，赛季最终排名第八。二，1994-95赛季开局三连胜后第四轮战平，随后16轮只赢6场，赛季最终排名第四。三，2013-14赛季开局三连胜后第四轮战平，从1月开始的16轮赢了14场，最终排名第二。八，前利物浦名宿克利莫尔，尽管利物浦拥有俱乐部近年来的最强阵容，但冠军还是曼城的。九，欧冠小组赛抽签将在8月30日进行，由于资格赛第三轮还未结束，利物浦尚未确定将分在第二档还是第三档。目前夺冠赔率利物浦一赔10排名第七，前六分别是曼城、尤文、巴黎、巴萨、拜仁、皇马。神联赛杯第三轮也将在8月30日抽签，目前夺冠赔率排名为曼城第一，利物浦第二，热刺、曼联、切尔西并列第三，阿森纳第六。11，萨拉赫因为肖像权被随便使用的问题以及球员安保问题，代表国家队比赛前球员在所住酒店凌晨2点、4点被敲门要签名，再次与埃及足协发生冲突。每日镜报称萨拉赫有可能退出埃及国家队。12，卡拉格和加里内维尔再次打嘴仗，两人在挑选自己心中的最佳五人阵容时因为罗伊基恩还是杰拉德更好的问题争论不休。13，你能猜出以下男扮女装的都是哪些利物浦球员吗？14，奥利森的妻子和女儿。15，菲尔米诺晒图。16，拉拉娜换了新发型。17，卡里乌斯加盟贝西克塔斯后晒图。18，曾效力利物浦的西索科晒图，回忆曾经的利物浦中场。